Hello，大家好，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今天又要开箱喽。好大的一个箱子、啊，而且很重哦。啊，这个是什么呢？品名叫做“方艺百变框架组合桌”，升级款油木啊，这、就是一个油木的一个 IGT 的桌子哦。它的货号呢是 NH 二零 JJ 零三七。 好，重量呢其实是达到了这个五点八公斤哦，是一个柚木的一个 IGT 桌，是阿伦才非常喜欢的这种温暖的色系灯，非常精美的一个袋子，有点像乐器一样的感觉。好，先看一下这一个袋子吧。OK，这个双提袋。 而且还有这一个握把的地方、哦，还有就是这一个罗克的这一个标志，非常的期待哦，看到吗？这个会更高级一点，还有这样子的一个握的地方，双头拉链、嗯、啊，带的画面是。 好，里面呢是这样子的一个画面呢，可以看得到真的是非常多的一个配件啊，有点眼花缭乱。好，组装起来呢就是这个样子的，来做这一个组装吧。首先呢可以看得到、哦、这些都是油墨的，这个实心的 A 轮，非常的漂亮。 的说完是非常非常精致的这样子的一个啊、呃，这一个框哦，这里就是一个不锈钢，这里还有这种普通的锁扣，普通的这些扣着的地方，我要组装起来有一点点。 啊、这里衔接的部分呢是这样子的一个凸起，这里有一个洞，就把它插进去，这样子的一个情况。首先这个框架呢就已经组装好了，接下来呢就是要装这一个，还是第一次组装这样子的一个桌子。 多复杂其实也不太复杂，第一次第一次做这件事情就会比较、嗯、熟悉一点吧。好，这个是脚下的部分，显然是装反了。好，这个接口的部分呢是这样子的。 看到吗？这里有一个这样子的卡口。首先呢，先要把这一个铁这孔穿进去这一个洞，然后再组装。好，这一个脚呢，组装起来就是这样子哦，真的是一个非常精致的一个。 桌脚、啊，那真的是需要花一些时间了、啊。那第一次呢，是需要一些时间来熟悉了、啊，但是之后呢，就会很上手了。这是阿伦才非常喜欢的一张桌子哦，可能会留着自己用吧。太漂亮了，油木的，这樣子的一个桌子。 好看，第二次组装起来就非常快了。然后接下来呢，就非常容易啦，就是把它啊装到这样子的，就是这样都是这样子的一个木栓这样子的一个方式来组装的。哦，其实呢也不太难组装，可能是一开始比较不熟悉的关系。 然后整个桌子的框架呢就已经做好了，非常的精致，非常的漂亮。然后接下来呢就是把这个桌板的部分。 这些油木呢，都打打磨的非常的细致。组装好喽，整张桌子，非常非常漂亮的一张桌子，大家好好看一看喽。好，这张非常漂亮的油木的这个实木的桌子就已经组装好喽。啊，看到吗？是。 非常，它，呃，怎么说呢？非常非常精致的一张桌子，这个油木呢是做的非常非常的漂亮的，可以看到它的这个纹理，对吗？都是实木的、哦，可且看这一些啊，衔接的部分呢都是这一种啊不锈钢的，非常漂亮的一个衔接，看到吗？这里是可以这样子、啊、弄出来。 这样子的一个固定的一个方式，非常的精致。好，下面呢脚架的部分呢，也是这样子的一个固定的方式，不锈钢的，非常的漂亮。这里呢就有一个非常啊漂亮的这一个摩克的这一个像铜一样的这样子的一个标志。 整张桌子呢，其实是非常简单大方的。上面呢，这一些就是啊半单元的这样子的一个 I G T 的一个模块，所以就可以按照大家的喜好做这样子一个配搭组合。看到吗？这个两就是这样半单元，就两片这个油木板，然后它的这个框架呢都是这样子的一个不锈钢的啊，所以真的是非常漂亮的一张桌子。 所以总共呢有多少呢？一个单元、两个单元、三个，总共呢是三个 I G T 单元这样子的一个大小。嗯，这里呢有这样子一个镂刻、ok、的这一个啊，镭射的打刻刻印，非常的漂亮。好，下面呢是怎么样的一个情况呢？大家可以窥探一下哦，就是这这个所谓半单元的这一个板呢。 它的后面呢结构就是这样子喽、哦，就是用螺丝还有一个横杆这样子绑在一起的。好，这张非常漂亮的桌子呢就叫罗壳的翻译百变的这一个 i 具体的桌子哦，可以看到吗？非常多的配件，大概组装起来呢其实是不复杂，因为第一次做通常都会比较慢一些。好，我们来看一下。 这一个包包也做的非常的好的，是有一个蛮厚的这一个海绵的这一个内内层，所以它每一个部件呢都有它相应的这一个位置啊，做到非常非常的好的一个袋子，非常的漂亮，长扁形这样子的一个袋子，这个就是克的这一个。 igt 翻译的这个游牧的实木桌，非常非常的漂亮，留着自己用。嘿嘿好，这里是阿润才的生活，为你带来的露营用品开箱哦。喜欢我的频道的话，记得订阅、留言、分享、点赞哦。谢谢大家支持，我会继续努力的。拜拜。